另一半说爱你，爱你，可以跟你讲吗？对，因为你这样，嗯，我是没有，我觉得每天都要说一次，好，一次还是至少，好，至少一次，至少一次，嗯，至多呢？就是至多些，反正就至少还有他嘛，至少还有你嘛。不是，我是认真的问你啦，真的、啊，所以我看起来不正经吗？大家跟我讲话都一定要这样脸对位，蛮不正经。不是，真的，我是说真的，一天可以接受几次？你才不会觉得，我觉得人很怪，他讲少了，你觉得他不爱你；他讲多了，你觉得他在骗你。谁？啊？不是，我说人，怎么大部分的人啊？我们就别再问了，不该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就完了，完了。我开玩笑，我开玩笑。Go。不该。哎，等一下好像可以唱，休息一下可以。等空天空的声音，带着我们的记忆，我曾把我扛回去，旧情歌那么好玩曲，梦想穿越了细雨，饱和了多少的迟疑。爱情像一本游记，我会找寻它的谜语。看，月牙弯下的泪光，在丝路之上被遗忘。是谁的心儿，孤单的留下太好吗？我的心爱他，他永恒。Yeah.
有啊，谁的家？